到什么地方去了，一去就是大半日，正要打发人找呢。你怎么眼睛红了？跟薛大哥哥吃了些酒，又去薛姨妈那儿看了看宝姐姐。晚上禁止酒了，肚子有些饿，你去看看还有什么点心没，让我吃点。怎么了？这么早就睡了？嗯，累了。既这么着，就歇着吧。今天怎么睡？外面原是晴雯睡的，如今她出去了。我不管怎么，睡吧。原来这一二年间，袭人因王夫人看中了他了，越发自要尊重。凡被人之处，或夜晚之间，总不与宝玉狭腻，较先幼时反倒疏远了。宝玉夜间常醒，又极胆小，每醒必唤人。因晴雯睡卧警醒，且举动轻便，故夜晚一应茶水起坐呼唤之任，皆系委他一人，所以宝玉外床只是他睡。今他去了，袭人只得还依旧年之力，遂仍将自己铺盖搬来，设于床外。宝玉，宝玉，晴雯，你的手怎么还这么凉？我给你捂捂。你们就好生过吧。
给老太太请安。眼下有件事儿要回老太太。宝玉屋里有个晴雯，那丫头也大了，而且一年之间并不离身。我常见她比别人分外淘气，也懒。前日又病倒了十几天，叫大夫瞧，说是女儿痨，所以我就赶着叫她下去了。若是养好了，也不用再叫她进来，就赏她家配人去也罢了。在那几个学戏的女孩子，我也做主把她们放出去了。一则她们都会戏，口里没轻没重，只会混说，女孩们听了如何使得？再则她们既唱了会子戏，白放了她们也是应该的，况丫头们也太多，若说不够使，再添上几个来也是一样。这倒是正理，我也正想着如此呢。但晴雯那丫头，我看她甚好，怎么就这样起来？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些丫头的模样、爽利、言谈、针线，多不及她。将来只她还可以给宝玉使唤他，哼，谁知变了。老太太挑中的人原不错，只怕她命里没这个造化，所以得了这个病。俗语又说，女大十八变。况且有本事的人，冷眼看去，她虽比人强，只是不大沉重。若说沉重之大理，莫若袭人第一。就是袭人的相貌虽比晴雯略次一等，然放在房里也算一二等的了。品择了两年，一点不错了，我就悄悄地把她的丫头月份钱止住，我的月份银子里批出二两银子来给她，不过是让她自己知道越发小心学好之意，且不明说着。一则宝玉年纪尚小，老爷知道了又恐说他耽误了书；二则宝玉再自为已是跟前的人，不敢劝他说他，反倒纵性起来，所以直到今日才回明老太太。原来这样，如此更好了。袭人本来从小不言不语，我只说她是没嘴的葫芦。你这不明说与宝玉的主意更好，且大家别提这事儿，只是心里知道罢了。我深知宝玉将来也是个不听妻妾劝的，我也解不过来，也从未见过这样的孩子。别的淘气都是应该的，只是他这种和丫头们好，却是难懂。我为此也担心，每每的冷眼查看他，只和丫头们闹，哼，必是人大心大，知道男女的事儿，所以太亲近他了。既细细查视，竟不是为此，哼，岂不奇怪？想必原是个丫头，错投了胎不成？哈哈哈二奶奶和二姑娘来了，给老太太和太太请安。疯丫头可好些了？可怜见的，一场病脸儿都尖了。老祖宗总说我是个猴，
如今可不真成猴了。老祖宗说的话这么灵验，求老祖宗以后只管叫我仙女儿，我呀也到天上做回仙女儿去。以后偏叫你猫狗。二丫头，这身打扮是做什么？大太太要让二丫头家去住几日，给人相看呢。跟我来。怎么，宝丫头私自回家睡了，你们都不知道？我应问你大嫂子，她说是告诉了她的。不过住两三日，等你姨妈好了就再进来。你姨妈究竟没什么大病，不过还是咳嗽腰疼，年年是如此的。他这一去必有缘故，管是谁得罪了他不成？对了，我瞧蓝小子那个新进来的奶子也十分的要求，我也不喜欢他，我也说与你嫂子了，好不好叫他各自去吧。况且蓝小子也大了，用不着奶子了。太太，回太太，前儿赶出去的晴雯夜里死了，他哥哥嫂子刚进来回了。即刻送到外头焚化了吧，女儿老死的断不可留。哦，宁赏他哥嫂十两银子烧埋钱。慈大悲观世音菩萨。